Good morning， 现在是在曼谷的第二天。然后其实昨天呢没有做什么东西啦，因为我们去了一个夜市叫做Box Space 的，然后结果没有开，所以我们就转回去 JJ Green Night Market。OK， 这是我第二还是第三次去这个 JJ Green Market 了，但是他们没有去过，所以我就带他们来走了。OK， 然后呢现在是第二天，然后我们要去 Jatujat Market， 那个 Otoko Market。 OK， Hello。 现在呢，我就来到这个 Otoko 的 Market， 这个 Market 呢是在 Chatuchak Market 附近哈，然后呢是非常干净的，有非常多的水果在这个地方哈。OK， 这个地方呢很多东西哈，有几乎都是吃的。Okay.这个叫做 Otoko 的 Market， 还有这样可怜，没有可怜过了，还有这样可爱的东西，因为这是甜甜的。Otoko， 那我再说一个 Otoko 那个甜的，我养一块。什么？老花生啊？香哦，老花生。泰国猪肉丸。如果你要上厕所的话，你要从下面爬爬爬爬爬到去上面的这里上厕所了。没有啦，骗你的啦。现在我已经来到查都查马格了，很热啊，这个地方又热又酷啊，所以你看我的脸已经出很多油啊，不知道是油还是汗啊。OK， 这个地方应该怎样走呢？是随便乱走了，因为太大了。OK。这里呢就是 Nara House， 是 Empire Mall 里面的这个分店哈，然后呢是我每一次来曼谷呢都一定会来吃的这一个泰式的产品啦。 OK， 所以有什么好介绍呢，一定要叫它这个 Yellow Curry Crab 啊，一流啊，还有它的冬阴功也是一定要叫的。 OK， 所以我要吃我的晚餐了，那我们的午餐了。It's just for you.